走，英女儿，带你去赶下新疆的鸡舍。哇，你闻好香哦，没吃呢。超百丽。哇，新疆的葡萄没得来吃。这个吃这个白的，这是什么品种？露娜格是吧？你可以现在尝。哇，好甜。好甜。有点像克伦森。这个有点像我原先的蜜橘啊。我们就是种这个的地方，四川的。对。这个就不吃了，我要来吃这边的特色。我英女儿，你看好多卖菜的。英女儿，哎，我来拦住你呢。哦，差点给我落啊，在这儿。看到车，这怎么卖的？20公斤吗？公斤。在我们四川买这个，起码要就是好几十块钱。这个葡萄干才漂亮哦，这看人家都忍不住。老板儿，再给我整个袋子。好。也听得懂四川话喂。我们四川人在这多呀。在这儿多哈。这边多。好，够了。哇，你看这个板栗才叫板栗，好大个家的。英儿啊，我发现这边的菜那些都比我们那边大好多。你看这个板栗至少大3个。哇，这姜好大，你看。朋友们，新疆的萝卜就是我们喊的红萝卜，就是那个家的，真的是地瓜哦，资源好。哎，单位新疆。啊，来。马达，大为新疆欢迎来的苗家人们，哎，马达，来，哎，马达，大为新疆马达，哎，上马达，跳不来。新疆的朋友太热情了，我一个舍友我都感觉到手足无措，不好意思。喂，快点，这边有鱼圈环噻。没得锅来这样子说，哎，看下就算了。烤玉米，帮我来4个，来4个。烤包子吗？你帮我来4个呗。味道如何？有滋味有香。人参吗？这么大？这个是人参，它老祖宗，那么大。30的，有20的。来，烤鸭、烤鸡配备5万种批发呀，你这下好了。你硬是等不及哟，跟他们一路就是大坨小坨的。哇，好香。来。吃了。来尝尝味道，看我川哪的？四川自贡。那个等回来的。我这一份15块钱，好香烟哈。全是独子，你看这一头，就是吃。尝我带你去捡棉花。棉花看着好吃不好吃？你们这边的棉花盖得很舒服，所以说每年我都要到这边来卖棉花。朋友们看，波哥跟幺妹2个捡棉花脚了，跑得飞快的，有没得？有。这就是手啊伸到的脚了，啊，这大头的，看没有，手落的。蛋蛋，你要不要我给你捡点儿回去给你做猫儿？当然。蛋蛋刚不演了，在拍视频。这一都可以，哇，吃起好有感觉。他在吃饭点儿的，人家那个姐姐说的，他说奶奶出来捡呀2天，他要2串棉花进来。我3个要攒近点儿喽，看我捡得到好多啊。我帮着，今天给白板做个那个窝子要得了。好嘛，你加油哦！好像扯起好过瘾哦。这扯起太解压了，比我捡谷子都更安逸。啊，棉花哟，棉花烫好，姑娘要出嫁了哟。哎，我小时候去弹棉花的时候，我们家棉花师傅就是唱的。还几时的捡嘛？捡来你的娃儿结婚用。那结婚哟，很早，2天你要铺盖拿来盖了，可能啥子都没有太厉害。咋叮叮我在那儿采起哦，你也不理我，安逸得很哟，采起。还有的好多枝子，棉花绵绵儿。所以说你们手头的铺盖里面有那种黑点点，棉花绵绵剥出来，棉花高头要粘起那种黑的。虽然我们跟大家除啊那个渣渣那些，但是还是会有点点除不干净。这新疆棉花很蓬松又柔软，盖起舒服得很。看没有，那个棉纤维扯出来好长。哎，哇，太过瘾了。你不晓得有这样一句话：世界棉花看中国，中国棉花看新疆。当然，中午把这儿的捡完才能回去哈。捡完子在干。哎，你要出来捡嘛，到捡安逸噻。这就是棉籽的味道。
就是棉花散发出来的腥味，新棉花才会有这种味道，旧棉花就没得。我今天真不懂啊！加油加油！你在这儿你给妹儿做哦，弄来碰手碰手，哎，碰手很要。还没炸开这个棉花。你看不到，哎呦这。哎呦我，你看摸过来手脚好快呀，天气真多。好炸成一团米米了嘛！我今天就住跟这棉花头头了哈，我不得回家了。你又不回去，这10万5斤的就不回去，人你就找不到一个。